其实这部片有讲迎新嘛，你们自己有没有印象很深刻的迎新的经验，或是通常迎新都会夜游，就是恐怖，你都是被吓还是不吓人的人？哎，你们都有迎新经验吗？因为我以前是舞蹈班，然后我从国小到高中我都是舞蹈班，我觉得很可惜的是，我在那段时间没有。然后大学我就开始工作了，所以我没有真的很享受到校园生活这块东西，我都在跳舞。然后迎新的时候，我每次也是看，比如人家电视会演说要办什么，我们都没有参与到什么真的很特别的迎新，所以我对这一块的几乎是没有什么印象的，好多。我们戏剧系的迎新还蛮酷的。真的吗？对，就是它不是恐怖的，就是不是试胆，但是。他就是在迎新就会教我们什么是传统，然后什么是演戏的信任，互相信任什么。迎新就讲这个啊，我们有很多很认真啊，我们有很多那种仪式，就是反正学长姐讲什么你一定要做。比如说哦，我们有信任游戏，然后就是学长姐就会站一个方框，然后所有新生都在那个方框里面，然后就大家都看起来超严肃，然后说现在全部。散步空间，然后我们就要大家很紧张，就是你注意力，你一慢你就会被骂，然后就是大家就要散步在那个空间。是吗？对啊，然后不像戏剧，戏都不可以。而且我们还要骑，有人要倒嘛？反正信任游戏就是倒下来，对，闭，然后你都是闭着眼睛，然后就要走，都要直接倒，然后所有全班都要去想办法接住那个人。然后听说以前的更恐怖，以前是高台，什么？就是很高的地方，你要直接往后倒，然后全班达成人墙接住。什么事都不要做这件事情，对吧？真的太可怕了，太恐怖了。就是戏剧系有很多这种类似规矩的东西，很恐怖的一个戏啊。这比市展大会恐怖吧？对，压力超大。而且人缘不好的人，可能根本真不敢跳。对啊，都不敢开玩笑。大家真的不接你。没有，那个氛围很恐怖，就是大家都不敢开玩笑。所以你刚进去的时候就是一定要遵从这些，没有办法，就是。基本上我比较叛逆，我就是没有去参加营。所以你刚刚讲的都是听来的。切，听哲熙讲的跟真的一样。接下来当然是我们节目的招牌单元，就只有5秒要上阵喽。